会，没有感觉，有点痛痛的。没考虑过哎，就是要，对，有的打就是要打。专家有说，如果有打的话，会他们假设得到 COVID-19 的症状会比较轻啊。我们现在打都是小朋友的5到11岁的儿童的疫苗的部分。那因为现在学校也在停课，那其实家长可以利用我们在注射站的时候，在这个比较气氛比较氛围比较和缓、比较舒服的环境下施打疫苗。因为小朋友打疫苗，家长会比较谨慎一点，会多询问医生一些问题。那医生很耐心的去做解释，所以这个部分会稍微久等，会稍微再等一下的时间，但是家长都可以接受。掌握施政3分钟，台南进步向前冲。我们呼吁家长就是说目前为止，不管是莫德纳，不管是辉瑞都没有疫苗不良反应我们期待他们都是很平安的那所以说先前对于莫德纳的误会以及排斥我们觉得其实这个是非常冤枉的然后我们希望说家长还这个能够让自己的孩子早点有保护力那是越早越好因为如果这样看起来，我们的这个莫德纳疫苗施打也超过1个礼拜了所以说这一个多礼拜都没有这个不良反应那希望但是保护力第一剂的这保护力已经有了陆续在2个礼拜后都会有那所以早一天施打早一天有保护力，那能够这个对抗疫情的这个高峰。我们现在目前施打已经24000剂莫德纳，22000剂辉瑞疫苗，总共合起来46000多剂已经打出去了。这个年龄层总共有11万人，所以我们后面呢还有剩6万左右，6万多11万，陆续还会再施打所以说这个疫苗绝对够，大家放心。但是不，这个就是希望您赶快预约赶快有这个保护力，不必去半夜排队，也不必去这个提早卡位那这个家长爱护孩子的心理，我们都可以了解只要轻轻松松的上网预约，然后去可以打疫苗，可以看卡通，孩子们就比较开心一点。大家好，我是陈碧纯，欢迎收看6月7号礼拜2的中嘉台南地方新闻。为了方便学童注射疫苗，台南市政府在6月7号至9号加开新进、培文、安顺、文园、永康、正新、东区复兴、义在以及文化等9间中心学校，分区规划5回至11回 BNT 儿童疫苗接种。注射的第一天，市长黄伟哲特别前往义在国小视察，关心儿童注射了后的身体状况。台南市规划6月7号到6月9号是学校疫苗接种站服务时间。在施打第1日，市长黄伟哲、卫生局长徐玉玲、教育局长郑成辉、新闻处长苏恩恩等市府一级首长做伙来到义在国小，关心小朋友接种的状况。黄伟哲也特别送予现场每一位小朋友一个佚佗物仔，安慰囡仔心情。5岁，你看看呢，王爷会保佑，市长也送你一个小礼物，没有哭来看这个儿童的这个我们5到11岁的疫苗的到校施打，到目前到昨天为止，台南的市的疫苗覆盖率5到11岁这部分已经到了77.06，是6都第一了。那因为大家都说疫情高峰即将南移，所以我们在疫情高峰要来的时候，我们让我们的孩子的保护率提高那这样子的话是做好充足的准备，就像台风要来，我们要做好防台准备一样。如果到时候才开始这个施打疫苗，坦白讲是有点来不及。所以我们今天特别来看到校施打，那一些同学，我们也谢谢家长让这个孩子来这边施打。那我们希望早打早有保护力，也能够希望
祈愿我们市民朋友们还有我们的小朋友都能安然度过疫情高峰的难关。真侪家长因为烦恼近来台南的疫情，是透早就带着囡仔来现场排队等待注射。因为现在疫情真的是比较，台南市目前来讲的话，是真的蛮严重的啦，所以我是觉得说小朋友是真的有需要打疫苗，打了疫苗之后，我觉得它可以防范很多的一些可能重大的或者是一些不应该有的一些疾病，我觉得是 OK 的，因为我觉得小朋友早就应该要打疫苗了。对，我觉得这样子小朋友彼此之间可以比较放心，然后我们家长也会比较安心一点。台南市校园接种站分别是新进国小、培文国小、安顺国小、文园国小、永康国小、正兴国小、东区复兴国小、义在国小以及文化国小等9所学校。另外，除了伫校园接种施拍，嘛会当伫医疗院所有约，双轨并行。卫生局也同时伫6月7号到12号，伫台南打疫苗系统持续接受平台有约，家长会当选择到医疗院所有约接种，全面加速建构囡仔保护力。台南新闻张秀维采访报道。针对台南市政府为7号开始进入校园注疫苗，议员陈怡珍上午伫市政总质询，除了关心学童的疫苗注射率以外，嘛为学生社团资源不足来请命，要求市府爱调向青年事务专职机构来主办。议员陈怡珍表示，因为服务处甲各单位时常会接到学校、学生社团来求赞助邀请。因为办活动需要学生社团的资源不足，比较其他外县市，拢有设立学生的社团专区，甚至社团的专案办公室、青年事务局等。对此建议市府调向青年事务的专职机构来办理。那我们就希望说，希望透过这个青年局，然后能够让青年朋友的问题更能够直接有效的被解决，而且也希望说，不管他们的求学啦，或者是他们的职涯，或是就业创业的问题，都能够遇到一些协助，让我们在台南的青年朋友在台南可以安心生活。那市长，我们是不是有规划要来成立青年局？或者您说，青年局的部分哈，其实在去年、在前年、在大前年，就是我的第1年、第2年、第3年，其实都有不同的议员议座哈，他们对不同的局处都有提供建言。好，那这个部分我们也考量。但是您刚刚讲的，我们未来我会朝向青年事务专责机构来，这个思考来筹办。好。另外，伫个儿童疫苗的部分，市府对今日开始进入校园来施打。议员陈怡珍表示，原本想讲学生是会用咧转去家己的学校来施打，不过后来市府却以大型的施打站的概念集中施打，提醒市府应该做好分流，避免群聚。还是要启动这个入校施打哈，所以后来看到就是今天、明天、后天3天会进行这个入校施打的这个动作啦哈。但是我想请问一下市长，原先家长其实他们以为是会回到自己的学校施打，结果我们现在是把学生集中到某一个学校施打，其实是另外一个接种站的概念。那很多家长是觉得说，担心这样是不是会有这个群聚的风险？原来他就觉得在自己的学校比较安心。站在医护人员第一线，如果把这些战全部打出去，我的医护人员其实真的已经受不了。所以为什么台南市我们医护人员都能够目前跟我们站在同一条线，就是因为我们有考虑到他们的立场。是，不然真的医护人员真的已经很辛苦了。是。那但是原则上，今天我们早上去看施打顺序都施打的秩序都还蛮好，也没有很明显的群聚，其实都是有一个距离的啦。谢谢。我会补充说明一下，我想本来就是良华美意，就是希望让家长尽早能够带着孩子去施打。是，没错。但是校园入校施打其实一直都没有说要停供服务，可是发现有的学校基本上人数非常少，所以要考量到医护人员他们集中施打，整个场地的安排布置会比较温馨，比较好，所以我们才选定那几个地点。我想这个都是为了服务我们的学生跟家长。对此，市府卫生甲教育单位回应，目前5岁甲11岁疫苗覆盖率，台南已经达到77%以上，5岁左右有84.8%，预计3天落来会用达到85%。台南新闻员跟刘品言采访报道。位伫赤坎文化园区的成功国小，配合赤坎4更计划，为民国105年提出计划，107年动工，预定112年会当完工。为了拼成功国小会当早1更登去学校，
议员沈振东希望文化局甲教育局会当做伙时间，避免工期一再拖延。为迎接台南建成400周年，议员沈振东将焦点放伫个普罗民族加热兰州的双城计划，其中赤坎文化园区文化局争取了14亿的改造工程，包括新公国式的校舍、地下停车场、甲游客服务中心等。对此，议员沈振东要求市府文化甲教育局一定要做伙时间，希望早日如期将学校来启动回来。是，所以局长这部分我确实要说，就是说比较吊诡的地方是，您刚才说的这个学校是一体的，所以一般来说，我们对于灯光、悬吊、舞台音响的部分，确实感觉是那个教育局会去做处理的。可是确实在文化局的编列预算上来说，确实文化局已经帮我们教育局要做好了。所以在这样的一个状况之下，我们只是想要厘清，因为市长是绝对允诺在办学跟文化发展绝对都要全力，所以这部分确实我们需要一个结果跟一个答案，说到底是谁来去协助我们的这个文化园区可以再次的回到这边是完好如初的部分哦。原本我们相关在赤坎文化园区大多数的经费14亿1000万，大概有11亿5千万是投入在学校跟地下停车场的部分，所以会以学校的设备完成度的最大化，然后来交给学校。那当然有一些教学设备的部分，这个部分会请教育局共同来协助。那我想这个部分让学校有一个比较好的环境跟教育设备，我想这个是市府共同的一个期待。除了关心新公国式的兴建进度，另外议员嘛关心台南市的铁路地下化、平民交通的阴影，尤其进前东门路桥地下机车道的施工，造成机车族必须要驶远路。对此，议员建议未来铁路地下化的施工，希望用比较长荣港便桥甲开元路桥，互机车万一徛去东门路桥。对此，交通局回应，未来会来规划。台南新闻林跟刘品言采访报道。议员交通界市政总咨询将焦点大部分拢放伫警发局长陈凯琳的身上，伊摕到一本56件民众的真情案件，为陈局长家己有厝租别人，却一直家己住伫市府的宿舍。到大菜市的周边改建，是毋是为选票，甚至公布录音，是毋是违反行政中立？要求市长应该先将局长停职，并且接受调查。议员这两届的市政总咨询，首先以市府的路史落规涂骹，并且表示市长毋是歹人，只是魄力无够。随后并且公布一段录音。表示市府无愿意搁再将资金投入去大菜市，主要原因是因为大菜市客无票。伊讲啦，若5000万分做10个市场，一个500万，一个市场就会当换到50票。这条跟你有关系哦，是你交代伊安尼讲，甲建设去换选票，行政无中立，这个相当严重啦。我嘛无用阮这个代志啦。你无用阮这个代志啦，所以你即马来讲，你无交代。建设爱做了好，这是自然认同，毋是讲建设去换选票。哦，所以你认为伊安尼是毋是有行政中立的问题？你看爱听传播伊的用意是讲安怎，但是头仔听你放迄段吼，我是感觉讲爱有思考的空间啦。有思考的空间，你搁咧探讨伊就对，你就是无够魄力嘛。哦，啊，你若我做市长，我甲你讲啦，我就甲停职，等待调查。就因为牵涉选票，议员认为警发局严重的违反行政中立，建议市长应该将局长停职来接受调查。啊，所以市长，我真严肃甲议员报告，我是讲你的态度，我任何啊调查，你要哪调查啦？就正方啊。正方，伊坐伫迄个位，你毋免调查啦。你要叫请假无啦？停职啦，先停职来调查啦。我甲你讲啊，停职调查啦。若无哦，后壁代志会真多。啊，这停职就遐空芳就对啦，就会升停啦。我甲你讲，啊，秘书长你嘛是较早做过即块嘛？啊，无嘛，啊，佫有副局长嘛？紧张啥？工课袂慢，会较紧袂较慢，
尤其你的7股工业区，我甲你保证会较紧，袂较慢。哦，你若无甲停职调查就对啦，你要叫谁去调查？你就无才调查啦，莫讲我也无才调查啦。政府是要哪家调查啦？除了大菜市一案，另外这2届嘛已经发局长家己有厝来租互别人，去住伫个市府的宿舍，是毋是涉嫌盗哩？伊家己有厝，伊来甲伊的厝租人啊。哦，还来叫市府来家己来签办这个宿舍。报告议员，我是110年才买房子，我跟你讲，而且这房子还在装修中，根本没有出租的事实。讲你是安那签字啊？我讲是毋是妇女CD？你讲嘿，吼，妇女 DC 内底你我咱有足侪朋友拢住伫遐，管理费送咧纳的。哦，你讲恁太太无含你住？现在管理费是我自己缴的。我跟你讲，财甲色，市长，用人是安尼嘛？插公众事务，财甲色这2项，爱列为第一可惜的要件。对大菜市、房舍，甚至7股工业区的开发、正电、甲污水处理等问题，这2届手中收集至少5-6件，拢是甲经发局有关系。对此要求市府政风处一定要好好调查。台南新闻林跟刘品言采访报道。咱先休困一下，马上回来新闻现场。全世界大约有3亿以上的人口受到退化性的关节炎的折磨，这项疾病较定发生伫手、脚头骨以及髋关节。基于医学中心的医师陈昭宇表示，随着年纪愈大，关节退化是无法度避免的，目前只会当用药物控制延缓退化的速度。基于医学中心最近一项病例。一位54岁从事美发业女士，双手手指因为疼痛多年，烦恼是罹患类风湿性关节炎。前往基于病院检查发现，原来是得到手部退化关节炎。医师表示，退化性关节炎每当发生率大约是0.1到1.1%，女性的几率大于男性，尤其是更年期前后更容易发生。手部的退化性关节炎大部分发作的时间大概就是在停经的前后，所以像这样子40几、50出头岁的女性，她们手部在疼痛的状况的话，她们就会去想说，这个部分会不会是痛风关节炎，会不会是那个类风湿性关节炎？因为她们比较常接触到这方面的问题，她们比较不会去想到，这个可能是手部的一个退化性关节，所以我们连那个在门诊其实很常遇到这样子的病人来做寻助。基于医学中心风湿免疫科主治医师陈昭宇表示。退化性关节炎是一项不可逆的疾病，但是会当用药物、复健、针灸、热疗等方式来延缓退化。退化性关节炎我们大概知道，就是它是一个不可逆的关节，也就是说它一旦开始退化之后其实它就不会再回去了所以在治疗上面我们会分2个部分第一个就是说是不是可以治疗它的症状就是说让它的生活能够那个就是整个活动不会受到这些退化性关节炎的关节痛然后跟这些关节肿胀然后甚至那个导致说它那个关节变形之后导致它没办法活动的影响所以这个是一个对病人的那个生活形态会非常有很大的一个改变的地方了当然第2个部分退化性关节有没有办法进一步靠其他的部分去做治疗在手部的退化性关节这部分相对来讲会很难，因为这些都是属于小关节的部分我们可以靠一些例如说外用的像是那个复健科有一些矫正器啦然后或者是那个使用一些其他的就是像针灸啦或者是像那个一些热敷的方式去改变它的症状。因为手部退化性关节炎袂当用手术的方式来治疗，医师表示，民众若是有手指关节疼、变形相关的状况，应该赶紧就医检查，帮助延缓退化。台南新闻张硕维采访报道。大家敢知影咖喱会当做出什么款的料理呢？高雄有一间传统的老店，卖料理是咖喱鲔鱼羹。
头家选用粗的米粉，佮加入真大块鲔鱼，特殊的口味吸引真侪人前往品尝。那个鲔鱼新鲜啊，我就是前面就是菜市场啊，直接那边拿进来哦，现做的啊，所以会新鲜。才刚开店不久，就有客人上门光顾。老板说的鲔鱼，就是他们已经卖了80年的招牌咖喱鲔鱼羹。光用咖喱作为汤头，就让人感到胃口大开了。我卖差不多要83啊，我是第3代了啊。因为我阿嬷本地是卖米粉汤的呢。日本时代这足侪迄个糖厂足侪日本的工程师嘛，是日本人嘛，因的太太拢有来对因来遮住，对不对？来遮的时阵，甲我阿嬷建议，讲叫伊煮咖喱。本身我阿嬷的儿子，我阿伯就是咧卖鲔鱼的，较早鲔鱼。较早无冰箱啊，无大台冰箱啊，卖无了，你就是爱处理怎啊，所以做这个咖喱鲔鱼羹的啦。这一碗咖喱鲔鱼羹充满了浓浓的咖喱香气，这鲔鱼的肉块，只能说老板给的太大方了。而里面的米粉特别选用粗米粉，也是有用意的。这个米粉是粗的米粉，那个以前以前就是拢在煮哦。如果卖迄种的糖厂咧搬运工人啦，咧搬糖的啦，压甘蔗的啦，拢专门咧有迄只的，所以较用粗的米粉较会饱。这道传承80年的老味道，只有在高雄才吃得到。你们说高雄人幸福不幸福？记者许纯清、陈柏宏高雄采访报道。桌游的种类非常的多，不过大部分的长辈也是介意传统的桌游。高雄市倒营长照站的桌游课程，长辈就是介意耍老鼠牌甲麻雀，长辈定定耍买当预防老化。一张一张的牌卡拿在手上，牌卡上都是12生肖的图案，只要摸到2个相同生肖的牌卡，就可以留下来盖在桌上。单独一张的牌就打出去，再摸一张牌回来。12生肖的话，大概是每个老人家以前就说我们长大的时候，对，都有时候像我们那个年龄啊，都说今年是什么生肖啊，对，大概都会啊，不像说麻将啊，或是拉密，就说你一定要比较。然后进一步去学习，配对以后把手中的牌都配对了，你就是赢家。最早配对完成，这个游戏就是你是赢的。这种老鼠牌对3、4年级的长辈来说最为熟悉，因为12生肖他们常常背，变成牌卡也比较记得住，常常玩也能够预防老化。那个12生肖每个人都认识，整个精神都活了起来，对，让他回想起来。这个时候等于说对长辈来讲的话，这种刺激一种他的脑力激发就对了。很多就是年纪偏大的长辈，他们起初对桌游是排斥，可是我们就是先利用了他们熟悉的老鼠牌，然后后来再慢慢加进一些，体力比较好跟比较年轻的长辈以后，我们就开始慢慢有了麻将啊、拉密啊，我们还有很多的桌游。另外一种传统的桌游就是麻将了，麻将的玩法和变化又比老鼠牌更为复杂，更需要动脑。纯粹好玩，我们就是也不是说好朋友啊，大家安尼切磋一下。动动脑啊，这增加友谊啊。老鼠牌和麻将虽然可以让长辈动动手、动动脑，但很容易玩到忘了其他事情。长照站的照服员都会提醒长辈要休息一下、动一动，时间到了就不要再玩了。长辈也都能够克制。中间时段10点的时候，我们会提醒大家喝水，起来走一走。对，然后会有让他们有规律的那个喝水习惯、上厕所习惯，不会让他们一直就是玩很久很久。桌游也有适合长辈玩的，但这种传统桌游还是长辈们的最爱，也有一种和家人同乐的怀旧情感。只要不要玩上瘾，变成坏习惯，玩桌游还是可以预防老化。记者潘志光、赖昌邦高雄报道。感谢你收看6月7号的中嘉台南地方新闻，我是陈美纯，咱再会。